拓跋上水与李锐的关系的确非同一般。李锐实际上乃是拓跋上水的亲孙子，也是拓跋家唯一的种。只是这件事情少有人知道，就连李锐自己都不知道。其实他的师尊乃是他的亲爷爷。落霞谷谷主说道：“这件事情就连我也不知道，你是怎么知道的？”苏景睿诧异地问道：“相信你也看出来，他们关系不一般了，所以我曾特意暗中调查过。拓跋上水不想公开，也是有他的原因的，所以我倒也没有捅破。”落霞谷谷主说道：“可就算李锐是拓跋家唯一的种，拓跋上水也没必要为了他这般吧？这不像是他的风格。”苏景睿仍有疑虑，拓跋上水若还有繁衍子嗣的能力，自然不会为了李锐这般。落霞谷谷主说道：“竟然有这种事！”苏景睿目露惊讶之色，他已经想到了什么，否则他的确不会这般。落霞谷谷主说道：“以他的品行，倒也算是报应。”苏景睿冷笑一声，而此刻楚风已经听明白了，拓跋上水可能遭遇过什么，所以没有繁衍子嗣的能力。李锐是拓跋家唯一的种，算是遗留下来的独苗，所以他才会那般重视李锐。楚风小友，既然你要走，那我也不便多留，这是我的一点心意，请你一定要收下。落霞谷谷主说话间，取出一个乾坤袋，递给了楚风。谷主大人，我已经说过了你的礼品，这些我万万不能再要。楚风赶忙拒绝，因为当日落霞谷谷主的确已经送过楚风不少礼品，那份礼品已是不轻。界灵师所需的就不说了，其中有着多件半成祖兵，而今日这个乾坤袋内的物品，竟比当日的还要贵重。楚风小友，你若不收下，我们的谷主大人可是不会放你出谷的，所以你还是收下吧。苏景睿在一旁说道。楚风小友，苏长老可没开玩笑。落霞谷谷主也是笑着说道，虽然是玩笑的语气，可是他似乎真的有这个打算，那就是楚风若不收下这份礼品，那么他便不放楚风离开。说到底，他还是对楚风心怀愧疚，想有这种方式来减少自己的愧疚。既然如此，那楚风便不客气了，多谢谷主大人款待。楚风也知道落霞谷谷主心中有愧，所以最终还是将这个乾坤袋收了起来。楚风小友，我送你一程吧。落霞谷谷主想要亲自送楚风出谷。谷主大人，临走之前，我还想去与依依和宁霜长老告个别。楚风说道。这个自然没问题，我现在就命人将他们传唤过来。落霞谷谷主说道。不用了，谷主大人，我还是亲自见他们吧。楚风说道。也好，我为你带路。落霞谷谷主说道。谷主大人，三星殿那边可还等着呢，一直放着不管，怕是不好吧？就在此刻，苏景睿忍不住说道。听得此话，落霞谷谷主顿时面露为难之色。谷主大人若有事便去处理，楚风自行去找他们便可。楚风说道。也好。落霞谷谷主点了点头，虽然没有亲自带楚风过去，倒也安排了其他人为楚风引路。今日可是与三星殿约好的日子，楚风在这里本可帮我们，为何不与他说？楚风走后，苏景睿对谷主问道。落霞谷谷主长叹一声，说道：“我落霞谷给楚风小友的委屈已经够多，他为了帮我们，还差点丢掉性命，我实在不好意思再麻烦他了。毕竟他又不是我落霞谷的人，就连来到我落霞谷，也是被拓跋上水以罪人的身份押进来的。这样的话，那便只能认怂了。毕竟人家三星殿可是请来了金星道人，虽然金星道人也只是崇文级仙袍界灵师，可仙袍界灵师就是仙袍界灵师，我落霞谷可没人能与他一战。”苏景睿说道。落霞谷谷主长叹一声，说道：“所以还是我去吧，师兄就不要去与我丢这个脸了。那怎么行？当初这个赌约我也有份，就算认怂，也要带我一个。咱们师兄弟今日就一同被三星殿那个老家伙嘲讽一番吧。”苏景睿笑着说道。听得此话，落霞谷谷主先是一愣，随后看向苏景睿，见苏景睿一脸决然，才淡淡一笑，说道：“果然愿与我共患难的还是师兄，那是自然。”苏景睿也是面露微笑，随后二人身形一晃，便一同向落霞谷的西北方向行去。那里乃是落霞谷用来招待贵宾的地方。楚风先到宁霜长老那里，与宁霜长老告别，随后便来到了徐依依的府邸之上。楚风，你怎么来了？你怎么样？可好了一些？你知道吗？你昏迷了好多天，我一直想去看你，可是你的那只戒灵不让任何人近你的身。当徐依依看到楚风，顿时面露狂喜之色，兴冲冲地跑到了楚风近前。依依，放心，我已经痊愈了。楚风笑着说道。真的痊愈了？徐依依有些不信，便亲自打量起来。当发现楚风真的没事后，才面露喜色，拍着楚风的肩膀说道：“行啊你，居然这么快就好了。那天你可真是吓坏我了。放心吧，真的没事了。”楚风笑着说道。他能看得出来，徐依依是发自真心的关心他。之后，楚风便与徐依依闲聊了几句，可是最终，楚风还是说出了此行的目的。楚风，你要走，可是你伤势刚刚恢复。应当徐依依面露不舍之色。我已经与谷主大人打过招呼，也见过你师尊了，他们都已应允，并且谷主还送了我份重礼。楚风说道。这么说来，我也留不住你了。徐依依说道。楚风并未会回答，而是笑着摇了摇头。楚风，你真的不考虑做我落霞谷的客卿长老吗？徐依依问道。依依，我有我的原因，希望你能理解。楚风说道。那好吧。徐依依并未再多说，只是神色却变得更为落寞。有人来了。忽然，楚风说道：“依依妹妹，我来看你了。”果不其然，楚风话音落下没有多久，一个女子便跑了进来。这个女子长得也是颇具几分姿色，年龄与徐依依相差不多，身穿一袭绿色长裙，倒是颇具灵性。至于她的修为也是不弱，乃是一位一品半祖。不过只看一眼，楚风就知道这女子并非落霞谷的弟子，因为在她的腰牌上，楚风清晰地看到了三星殿三个大字：碧玉妹妹，你怎么来了？见到这名女子，徐依依也是面露喜色。你忘记了，今日可是我们的掌教与你们的谷主还有你师尊约定的日子啊。那女子笑着说道。约定的日子？
听得此话，徐依依先是有些迷茫，但是很快神色一变，美眸之中放射出2道金光，激动地问道：“莫非是那个赌约？”“是啊，就是那个赌约。本来我还很期待一场仙袍界灵师的精彩对决呢，毕竟仙袍界灵师是那般的稀少。可是没想到你们落峡谷居然没有请到仙袍界灵师，我白期待了。”绿裙女子颇为失望地说道：“没有请到仙袍界灵师，怎么会呢？”徐依依听得此话，不由自主地看向了楚风，而对于徐依依这种意味深长的目光，楚风则是察觉到了一丝不对。我先前就在那边亲耳听你们的谷主大人和你师尊说的，他们2个已经认输了，在向我们的掌教大人请罚呢。不过那毕竟是你们的谷主和你的师尊，他们主动认输，我这种小辈也不好在场，所以便被掌教大人赶出来了。绿裙女子说道：“我明白了。”徐依依收回了看向楚风的目光，与此同时表现得有些落寞。她已经猜到了落峡谷谷主他们应该没有找楚风帮忙，虽然不知道为什么谷主大人他们不找楚风帮忙，但他却知道谷主肯定有谷主的理由，所以谷主和他的师尊既然都没有开口，他自然也不好再向楚风开口。其实这本就是一个玩笑，输赢真的无所谓，毕竟我三星殿与你落峡谷关系如此之好，只是你与窦康师兄的赌约，他怕是不会善罢甘休啊。绿裙女子颇为关切地对徐依依说道：“哎呀，差点忘记这件事了，这可怎么办？”而经那女子一提醒，徐依依顿时满面焦急，紧张的坐立难安，走来走去，就像是摊上了大事一样。“依依，究竟是什么赌约？可否告诉于我？”就在此刻，楚风开口问道。他已经听出来了，这个赌约事关落峡谷谷主以及苏景睿的荣辱，甚至就连徐依依也被牵扯了进去。可是若真是与界灵师有关的话，也许自己能够帮上忙。是这样的，我落峡谷与三星殿乃是联盟势力，我谷主以及师尊与三星殿的掌教更是多年的至交关系非常之好。我落峡谷与三星殿一直以来都有一个心愿，就是请一位仙袍界灵师做客亲长老。不过落峡谷与三星殿虽强，但依旧是2等势力，多年都未能请到仙袍界灵师。去年的这个时候，我的师尊以及谷主大人还有三星殿的掌教真人，他们3人在一起饮酒，本来有说有笑，可不知道为何就谈到了仙袍界灵师这个问题，并且还因此吵了起来。双方借着酒兴越吵越激烈，然后三星殿的掌教便开始贬低我们的谷主大人和我的师尊，说我落峡谷根本就没能力请到仙袍界灵师，而我们的谷主大人和我师尊自然不能服气。就这样，他们便定下了这个赌约，于今年的今日，在我落峡谷各自请来一位界灵师进行对决，看谁请来的界灵师强。但是你也知道，我落峡谷并没能请到仙袍界灵师，唯一的一个爱相信谷主大人与我师尊也没与你说起此事，否则你也不会不知道了。徐依依说道。2位前辈的确没有说。楚风点了点头，但心中却有着一抹酸楚。其实这件事情，落峡谷谷主大可以与他说的，对方偏偏没有说，就是怕麻烦楚风。如果不是楚风醒来就急着要走，也许谷主他们便说了，所以楚风才会感到有些内疚。那若是输了，再度会怎么样？楚风问道。都是老朋友了，又会怎么样？最多是玩笑性的侮辱几句。关键是我的寇康师兄。还不待徐依依说话，那位绿裙女子便抢着说道：“这位姑娘，请问一下，你的那位寇康师兄又是怎么回事？”楚风对绿裙女子问道：“寇康师兄啊？”提及此事，那绿裙女子先是坏坏的一笑，这才说道：“我们的窦康师兄可不得了，不仅是我三星殿的第一弟子，更是掌教大人的亲传弟子。在我们三星殿，不知道多少女弟子迷恋窦康师兄，可窦康师兄却看都不看一眼。直到窦康师兄看到依依妹妹后，竟然一见钟情。不过可惜啊，我的依依妹妹更是眼比天高，居然看不上我们掌教真人的亲传弟子，我三星殿的第一天才。”那绿裙女子哈哈笑道，且一边说话，还一边看向徐依依：“人家问你赌约的事，你提这些干嘛？”徐依依嘟着小嘴，狠狠地白了那绿裙女子一眼：“你俩这复杂的关系，不是赌约的关键吗？我自然要说的详细一点。”绿裙女子笑嘻嘻地说道：“看得出来，她与徐依依关系真的不错。这样说，倒也不是挤兑徐依依，只是纯粹的开玩笑罢了。你说不说？你不说，我说了。”徐依依说道：“说。”那女子甜甜一笑，看向楚风，说道：“那一日，掌教大人与2位前辈定下赌约没有多久，寇康师兄与依依妹妹便都得知了这个消息。他们2个啊，都觉得各自的势力会赢，还为此大吵了一架。说到底，还是窦康师兄聪明啊！眼见着依依妹妹已经失去了理智，寇康师兄便机智地提出了一个要求。他说，既然依依妹妹那么坚信落峡谷请来的仙袍界灵师会更厉害一些，那么不妨赌一下，若是落峡谷请来的界灵师赢了，他便再也不缠着依依师妹；可若是落峡谷请来的界灵师不如三星殿的话，那么依依师妹就要嫁给寇康师兄。”绿裙女子说道：“竟然有这种事，丫头你行啊，终身大事你就这么赌着完了。”听得此话，楚风也是笑了，尤其是看着徐依依那涨红的小脸，楚风脸上的笑意则是更是浓了。哎呀，你就别笑了，我都够惨的了，当时也是被那寇康气得失去了理智，再加上我也对我们落峡谷很有信心，所以当时想的就是赌就赌呗，谁怕谁啊？可是谁成想，我落峡谷足足1年也未能请到仙袍界灵师。徐依依说这番话的时候，还有着一点埋怨的味道，那不是在埋怨谷主和他的师尊，反而更像是在埋怨楚风。而楚风自然也看出来徐依依在埋怨什么，还不是埋怨楚风不肯帮落峡谷。于是楚风笑眯眯地问道：“那你想不想嫁给那寇康啊？”“当然不想，若是想的话，我还用和他赌吗？我只是不想他缠着我才和他赌的。”徐依依有些委屈地说道：“那我明白了。”楚风点了点头，随后对那女子问道：“这位姑娘，请问你们三星殿请来的仙袍界灵师是何级别？请来的是金星道人，
他好像是一位崇文级仙袍界灵师。那女子说道：“这样的话，我倒是能够应付。”楚风看向徐依依，说道：“我替你落峡谷出战吧。”听得此话，那女子顿时神色一变。本来她以为楚风是徐依依的朋友，才这般与楚风说话，且态度也算不错。可是当楚风说出那句“她倒是能够应付，要替落峡谷出战”之后，这绿裙女子对楚风的印象顿时就变了，看向楚风的目光充满了厌恶。在她看来，楚风这个比她年龄大上不了多少的人，绝对是在吹牛皮，而且这个牛皮吹的还不是一般的大。金星道人是什么人？抛开修为不说，那可是一位真正的仙袍界灵师。楚风这样一个家伙，怎么能够对付得了？真的，楚风，你真的愿意帮我们？然而，听得楚风此话之后，徐依依却顿时面露狂喜之色，那种目光，那个眼神，简直就像是看待恩人一般，充满了感激。看到徐依依这样的反应，那女子的神色顿时又是一变，她有些懵了，这是什么情况？徐依依又不是傻子，相反还挺聪明的，怎么会对这样的大话表现出如此兴奋的样子？依依妹妹，我都来了这么久了，你怎么也不说介绍一下啊？绿裙女子开口说道。此刻的她忽然很想知道，眼前这个与徐依依关系似乎不错的男子到底是什么来头，想要用对方的身份来判断对方到底是真的很有能力，还是在说大话。哈哈，你看我光顾着着急了，都忘记给你们介绍了。徐依依笑眯眯地说道。碧玉妹妹，你可知道前段金鹤仙人在云鹤山举办的那场盛会出现了一个天才界灵师？徐依依故弄玄虚地问道。知道啊，此次云鹤山有一个年轻人一举成为了仙袍界灵师，还得到各大势力的青睐。我若没记错的话，那个人似乎叫做楚风。提起这个楚风，现在可是我百炼凡界的一个名人，相信不久的将来，整个百炼凡界都会知道有一个叫做楚风的年轻人，乃是一位仙袍界灵师。若是可以，我真想认识一下他，毕竟他可是百炼凡界有史以来第二年轻的仙袍界灵师啊！那女子津津乐道说着，且说这话的时候，秀气的小脸之上还洋溢着满满的期待之色。而听女子这样一说，徐依依则是用手掩口，咯咯直乐。你乐什么啊？难道你就不想认识一下那楚风？对了，你不是也去云鹤山了吗？有没有看到那个楚风啊？女子对徐依依问道。何止见到啊，在去云鹤山之前，我就认识那楚风了。徐依依得意地说道。真的假的？而那女子则是一脸的不信。实不相瞒，这位就是你想认识的楚风。徐依依指着楚风说道。听得此话，那女子顿时惊讶地张大了嘴巴，傻了。她尽管猜测过眼前的男子可能有着什么特殊的身份，但她却从来没把眼前的这位与那个楚风联系到一起。但是此刻再看楚风，再想到楚风之前与徐依依的对话，她却又惊愕地意识到，眼前这位还真的有可能是那个楚风，不然又怎么会说出与金星道人交手这样的大话？你真的是楚风？云鹤山内击败结界四皇，成为仙袍界灵师的那位？绿裙女子紧盯着楚风问道。的确是在下。楚风点了点头。你真是楚风？绿裙女子再度问道。此刻的她已是眼冒光芒。真的是我。楚风说话之间，手指探出，一缕崇文级仙级结界之力便顺着手指一出，如一条小蛇一般围绕着楚风的手指旋转。你竟然真的是楚风！哇塞！而这一刻，那绿裙女子本已眼冒光芒的眼中顿时闪烁起了无数小星星。随后，这绿裙女子更是一把抓住楚风的手，说道：楚风，你好你好，我是三星殿弟子，我名为宋碧玉，非常高兴认识你。那么我们现在算是朋友了吗？算。楚风笑着说道。太好了，我和楚风成为朋友了。楚风，你知道吗？你简直是我的偶像啊！不只是我，当得知你的事迹后，我三星殿的所有人都把你视为偶像了。你简直太厉害了，你就是我辈楷模，太为我们小辈争光了。绿裙女子激动得不得了，简直就像吃了兴奋剂一样。喂，碧玉妹妹，矜持点好不好？见此一幕，徐依依鄙视地说道。哎呀，不是人家不矜持，而是看到偶像了，并且还和偶像成为了朋友，人家能不激动吗？宋碧玉笑眯眯地说道。而一双白皙细腻的玉手则是一直紧紧地抓住楚风的双手，丝毫没有害羞之意，反而还美滋滋的，真是拿你没办法。徐依依无奈地瞥了宋碧玉一眼，随后对楚风说道。楚风，你真的愿意替我落峡谷出战吗？难不成我还看着你嫁给你不喜欢的人吗？楚风笑着说道。那事不宜迟，我们现在便过去吧。徐依依一脸喜悦地说道。好耶好耶，终于能够看到仙袍界灵师的精彩对决了。宋碧玉也是兴高采烈地跟了出来。看到宋碧玉这个样子，楚风也算是彻底明白，这也是一个没心没肺的丫头，否则身为三星殿弟子的她，又怎么会在落峡谷找到帮手之后还这般开心？不过楚风倒是挺喜欢她这种性格的，至少这说明她的名利之心并不重。随后楚风便与徐依依以及宋碧玉径直地前往了落峡谷招待三星殿掌教的地方。只是还未靠近宫殿，便被有一名男子拦在了他们的身前。准确地说，他是拦住了徐依依。这名男子的腰间同样挎着三星殿的令牌，且看向徐依依的目光充斥着色眯眯的光芒。不用他人说，楚风便知道他应该就是那个所谓的寇康。依依妹妹，我们又见面了，你可有想我呀？寇康对徐依依说道。别恶心我，依依妹妹是你叫的吗？徐依依一脸厌恶地说道。听得徐依依这样一说，那寇康的脸色也顿时变得不太好看。显然位高权重、实力非凡的他很不习惯有人这样对他说话，但那种不悦之色却是一闪而过，很快便又笑脸迎人，对徐依依说道。我差点忘记了，现在的我不该称呼你为妹妹，而应该是娘子。寇康，你别不要脸，这场赌约你还没赢呢。徐依依愤怒地说道。没赢，先前你们的谷主大人与你的师尊已经进去向我师尊他老人家认输请罪了，我是给你面子才出来，没看他们难看的模样的。寇康说道。听寇康这样一说，徐依依怒色瞬增，毕竟寇康这话多多少少蕴含着一些
贬低落峡谷谷主以及苏景睿的味道。依依，与他废什么话？我们还是去办正事吧。楚风一把抓住徐依依的手，绕过寇康，便向那座宫殿行去。见楚风竟然抓住了自己心上人的玉手，寇康顿时怒火攻心。要知道，徐依依的玉手那可是连他都未曾碰过的啊！对于他而言，就像是自己心上人的第一次被别人当着自己的面给夺走了一样。尤其是如今的寇康已经把徐依依看作了自己未来的娘子，那种不爽的感觉便增加了数十倍不止。怎能不怒？找死！寇康怒喝一声，6品半祖的威压便横扫而出。与此同时，有力的拳头夹带着阵阵呼啸之音，对着楚风的侧脸便轰了过来。在那一瞬间，徐依依与宋碧玉都未能看清寇康的动作，可却都意识到寇康出手了。一时之间，两位俏佳人都是面色大变，因为他们都知道寇康不仅是一位6品半祖，他还拥有着逆战2品的逆天战力。也就是说，寇康的修为虽然是6品半祖，可是加上2品逆天战力，他的真实战力是可与寻常的8品半祖一战的。这样强大的寇康，在徐依依与宋碧玉来看，楚风自然不会是他的对手。然而，就在徐依依担心之际，楚风的体内忽然绽放出一重雷霆铠甲。雷霆铠甲覆盖之后，楚风的修为瞬间从4品半祖提升到了5品半祖。随后手掌探出，一把将寇康的拳头给抓了下来。拳头被抓，寇康顿时一愣，眼中布满吃惊之色。不仅是他，就连宋碧玉也是吃惊不已，因为此刻楚风展现出来的战力乃是逆战3品，所以哪怕楚风只是5品半祖的修为，而寇康明明是6品半祖，但楚风依然轻松地挡下了他的攻击。毕竟在逆天战力方面，楚风是高出寇康1品的。而就在这时，楚风大袖猛然一挥，便将寇康的拳头甩开，强大的力道竟使得寇康圆的转了半个圈之后，这才稳住身形。楚风好样的！眼见着楚风竟然击退了寇康，徐依依顿时大喜。虽然早就听闻楚风战力非凡，但是亲眼目睹之后，他才知道原来楚风真的这样强横。你这混账！寇康觉得颜面受损，握拳便要再度出手。住手！而就在此刻，远处的宫殿方向忽然传来一声怒喝，定目观望，那殿门已然打开，3道威严十足的身影站在那里，是落峡谷谷主以及徐依依的师尊苏景睿。至于那第3位，白发苍苍，头戴发冠，身穿一袭蓝色道袍，满身正气的老者，应该就是3星殿的掌教真人。寇康，你这是在做什么？3星殿掌教真人冷声喝道：“师尊，此人对依依师妹无礼，我替依依师妹教训他。”寇康施礼说道：“谷主大人，师尊，前辈，你们不要听他胡说。楚风他根本就没有对我无礼。”徐依依赶忙说道：“寇康，你应该是想多了吧？楚风小友乃是我落峡谷的贵客，莫说他不会对依依如何，就算他真的对依依如何，也轮不到你来对他出手。”就在此刻，苏景睿也是开口说道，并且语气很是不善：“苏前辈，我……”听到苏景睿的话后，寇康脸色变得越发难看起来。不仅寇康脸色难看，就连窦康的师尊，就是那位3星殿的掌教真人，也是神色一变。他倒不是怪苏景睿当众斥责他的弟子，只是他没有想到苏景睿会为了一个年轻人而做到这般。因为以他对苏景睿的了解，苏景睿几乎不会做出这种事情，而他只要做出了这种事的话，那便说明这个年轻人非同小可，至少很受苏景睿器重才是。只是又是怎样一个年轻人能够获得苏景睿这般器重呢？不解之余，3星殿掌教仔细打量起楚风，而这一看不要紧，他的目光也是变得明亮起来。他发现楚风年纪不大，至少比他的这位弟子年龄要小了50几岁。50几岁的年龄，说明楚风比寇康少修炼了50几年。可是楚风能有这样的修为，便真的很不简单，并且楚风乃是天级血脉拥有者。天级血脉拥有者有着2个特性，一个是优越于寻常人的逆战3品的逆天战力，这一点楚风已经表现出来；还有一个便是能够提升修为的雷霆铠甲与雷霆羽翼。若将这2种手段全部使出，便可以在一瞬间提升2重修为。现在楚风只施展出了雷霆铠甲，若是再施展出雷霆羽翼的话，实力将超越此刻的寇康。这样的能耐，当真是让他想不吃惊都不行。楚风忽然之间，3星殿掌教被这个名字震惊了，因为他想到了一个人，苏兄。这位小友叫做楚风，莫非是云鹤山一举成名的那个楚风？3星殿掌教真人对苏景睿问道。正是，落峡谷谷主与苏景睿一同说道。而在得到确认之后，3星殿掌教也是顿时倒吸了一口凉气，忍不住再度看向楚风，且目光变得越发精彩起来。尽管先前已有猜测，可是他还真的没有想到，这个年轻人竟真的是那一位。这个家伙就是那个楚风。而当看到自己师尊那激动的反应后，寇康也是心中一惊，毕竟关于楚风的大名他也是听说过的，那可是如今风头正盛的存在。听说就连4座一等势力都向他抛出了橄榄枝，而这样的家伙又怎么会与徐依依搅在一起？看2人关系还非同一般，那岂不是说自己要多出一个有力的情敌了？此时此刻，寇康顿时感受到了一股巨大的压力笼罩了他的全身，真是久闻不如一见。楚风小友原来不仅结界之术造诣不凡，原来在修武方面也具有如此天赋。在下3星殿掌教欧阳玉清，幸会楚风小友。就在此刻，3星殿掌教竟走到楚风身前，主动与楚风打起了招呼。楚风幸会欧阳掌教。楚风也是客气的回礼，毕竟这位可是与落峡谷谷主以及苏景睿一个级别的存在，而自己的师尊居然主动与楚风这样一个小辈打招呼，当真是让寇康意外。而更让寇康感到意外的是，向来庇护他的师尊竟忽然面露严肃之情，对他说道：“寇康，先前你对楚风小友无礼，
还不向其道歉？师尊，我寇康满面吃惊地看着自己的师尊，目光尽是委屈之色。至于楚风，则是站在一旁，像旁观者一样，也不言语。他可不会为寇康这种人开口求情。你什么你？依依都说楚风没有对他无礼了，可你却还是对楚风小友出手，这般举动才真是无礼。你还不快快向楚风小友道歉，忘记我平日里是怎么教导你的了吗？三星店长教再度呵斥道，语气越发严厉。而在自己师尊的威逼之下，哪怕寇康再不情愿，却也只能对楚风抱了抱拳，说道：楚风兄弟，先前是我寇康鲁莽了，没事。对于寇康的道歉，楚风表现得很是随意，大有一副并不领情的味道。而对于楚风这样的反应，三星店长教导也没说什么，毕竟他弟子的道歉也并没有什么诚意。我说，这就是你们两个的不对了，明明在泥谷上已经请到了楚风小友，为何你说没有请到，并且还要向我请罚？你们两个老家伙，莫非是故意耍我不成？三星店长教有些不高兴地看向了落峡谷谷主以及苏景睿二人。不是这样的，楚风小友虽是贵宾之身，可我们却并没有邀请楚风小友参加此事，楚风小友并不知道此事。落峡谷谷主解释道，谷主大人，现在这件事我已经知道了，若是不介意的话，我想替落峡谷出战，与三星殿请来的那位戒灵师切磋一番。楚风说道。楚风小友，你所说可是真的？听得此话，落峡谷以及苏景睿顿时大喜。楚风刚成为仙袍戒灵师，正好想找前辈切磋一下，今日倒也是个难得的机会。楚风笑着说道，与我切磋，就凭你吗？然而就在此时，又有一道身影自殿内飞掠而出，这同样是一位老者，只不过这位老者不仅留着一头金发，满面金色的胡须，并且在他的头上还戴着一个刻有金色星辰的发冠。这位老者的气息不是很强，至少不如落峡谷谷主、三星殿长教以及苏景睿他们三人，但是他的身上却有着一种与众不同的标志，那就是他穿的衣服，那乃是一件戒灵长袍。戒灵长袍之上萦绕着层层仙级结界之力，虽然只是重纹，但他绝对是一位真正的仙袍戒灵师。显然他就是那位所谓的金星道人。金星道人现身之后，便直接将目光投向了楚风，只是那目光却尽是不善与轻蔑之意。你确定你要与我切磋？见对方态度不好，楚风也没有给予他好的脸色，而是冷然一笑，说道，你是仙袍戒灵师，我也是仙袍戒灵师，我为何不能与你切磋？难道说你不是重纹级仙袍戒灵师，而是蛇纹级？如果说你是蛇纹级仙袍戒灵师，那我现在就认输。楚风此话具备着明显的打脸之意，毕竟金星道人就是一个地地道道的重纹级仙袍戒灵师而已。哼，就算是重纹级仙袍戒灵师，也有强弱之分，你只不过是刚刚获得了重纹级仙级结界之力而已，还谈不上是仙袍戒灵师，所以你还没有资格来与我来切磋。金星道人说道。金星道人，楚风小友有没有这个资格，可不是你说的算的，而是我落峡谷说的算。落峡谷谷主说道，并且语气也是颇为不善。既然你们落峡谷非要丢这个人，那我倒也愿意成全你们，只不过戒灵师这个称号可是不能够被侮辱的，尤其是这样的毛头小子。金星道人看向楚风，冷声说道，我可以与你切磋一下结界之术，但你若是输了，以后就不许自称是仙袍戒灵师。那若是你输了呢？楚风反问道。我绝对不会输。金星道人自信地说道，把话说得太满，这便不是自信，而是自大。楚风讽刺地说道，好，就当做我可能会输，你想让我怎么样，我便怎么样，如何？金星道人自信地说道，你若是输了，我不用你如何，只要当众向我道歉即可。楚风说道，向你道歉？虽然嘴上说若是他输了，楚风怎样都行，可是当楚风提出道歉这句话，那金星道人的眼中顿时涌现出不悦之色。怎么怕了？楚风说道，怕一个必然要败给我的人，我岂会怕你？好，老夫今日就答应你这个要求，若是我输了，我就当众向你道歉，可若是我赢了，我还要加一个条件。金星道人说道，你说。楚风说道，我要你跪在地上向我道歉。金星道人一字一句地说道，金星，你这样是不是有点过分了？苏景睿剑眉倒竖，冷声喝道，金星道人，楚风小友又没有做过侮辱你的事，为何要向你道歉？落峡谷谷主也是很不高兴，他这样的水平居然要与我切磋，这就是对我最大的侮辱。金星道人说道，可是你之前已经提出了一个要求，现在又加一个，根本就不公平。徐一也是看不下去，不由得问道，他这样的身份与我切磋，难道你又觉得公平吗？金星道人说道。听得此话，落峡谷谷主以及苏景睿是真的怒了，因为金星道人实在太自负，太过分了。好，我答应你。然而令人没有想到的是，楚风竟然答应了金星道人这堪称无礼的要求。见楚风竟然答应，所有人都是为之一愣。他们倒不是觉得楚风一定会输，尤其是落峡谷谷主等人，他们对楚风的结界之术还是颇为了解的。在他们看来，楚风的结界之术很强，哪怕楚风刚成为仙袍界灵师不久，可也是有实力与金星道人一战的。而他们之所以感到不解，是因为金星道人提出的要求如此无理，楚风竟然妥协了。这种情况之下，落峡谷谷主与苏景睿不由自主地互看了一眼，一眼之下，二人达成了一个共识，随后再度看向楚风，目光中的不解消散，取而代之的反而是一抹敬佩。他们都想到了一个可能，那就是楚风敢答应，是因为他有着必胜的把握，至少他对自己很有信心。而正是这种舍我其谁的自信，才让这两位大人物也不由得对楚风产生了敬佩之意。年轻人就是需要这样的精神，还真是初生牛犊不怕虎。既然你心意已决，那我们便开始吧。金星道人说道。好，要怎么比？你说。楚风说道。怎么比？用结界之术交手，将对方击败为止。金星道人说道。击败为止？你这个击败是指什么？楚风问道。就是指我将你打到没有还手之力。金星道人说道。
你是要用结界之术和楚风比拼战力？落峡谷谷主以及围观之人皆是目露惊讶之色。正是。金星道人点了点头，这样有失公平吧？落峡谷谷主说道。怎么有失公平了？金星道人冷声问道。毕竟你的修为乃是6品5祖，而楚风小友的修为只是4品半祖，差距如此之大，怎么比拼战力？落峡谷谷主说道。金星道人淡淡一笑，说道：这你们就不懂了吧？我只用结界之力来与他交手，又不用武力，关我修为什么事？众所周知，界灵师的修为也会间接的决定界灵师实力的强弱，毕竟界灵师也需要强健的体魄。虽然我们不是仙袍界灵师，可好歹也是黄袍界灵师，这些事情还是知道的。就在此刻，苏景睿说道：那又如何？是他要向我挑战的，难道我有优势？还不让我用？那干脆就不要比了，我直接认输不就算了？反正我怎么样，你们都说我不对，是不是？金星道人说完此话，又看向三星殿掌教，说道：欧阳掌教，要不我们干脆就走吧，毕竟你的这2位老朋友这么输不起。此刻，三星殿掌教则是一脸苦笑，其实对于金星道人的态度，他也很不喜欢。可是金星道人毕竟是他请来的，并且为了请金星道人来这里，费了多大劲，只有他清楚。此刻他真是有些为难，因为两边他都不想得罪，搞了半天只有我一个是外人，你也是他们那边的。金星道人看出了三星殿掌教的态度，顿时怒意大增，脸上尽显不悦之意。金星兄，你想多了，你怎么可能是外人？这本来就是一场有意切磋，没有你想的那么严重。见状，三星殿掌教便想要解释，可是他话还没有说完，金星道人便冷笑一声，说道：欧阳玉清，我为什么答应你来这里？你最清楚，我可不是看中你给我的报酬，而是因为我金星与你三星殿的名字都有一个星字，算是有着一些缘分，我是看在这份缘分上才肯帮你这个忙，如果不然，你觉得以你拿出的那点报酬，会有仙袍界灵师为你做事吗？听得此话，三星殿掌教的脸上也是涌现出了不悦之色，说道：金星，你这话说的未免过分了一些吧？你来这里并不是免费的，报酬的数量也是你自己提的，而且报酬我已经事先给你了，现在你与我说这些话，你觉得合适吗？说的好听点，我是请你来的，说的不好听点，你不过是被我雇来的而已。天下间可有像你这般与雇主说话的？怒意。三星殿掌教这番话之中，不仅夹带着浓浓的怒意，并且威严之气十足，他将之前所有的不快都在此刻表现了出来。我呸，给你点脸，你还真把自己当成给人物了，这是你的报酬，老子今日还给你，从现在开始，老子与你再也没有半分钱的关系。金星道人果然也不是吃素的主，取出一个乾坤袋丢向了三星殿掌教，而三星殿掌教倒也是不客气，不仅接过了乾坤袋，还打开了乾坤袋仔细查探了一番，少了20件半成祖兵。三星殿掌教说道：我大老远的陪你来到这里，耽误了这么多时间，那20件半成祖兵便是我的损失费。金星道人说道：你之前不还说看不上这点报酬，来这里是看在缘分的份上，怎么现在又要损失费了？苏景睿讽刺地说道。而与此同时，落峡谷谷主以及在场的其他人，就连楚风等小辈也是不由冷笑起来。别看金星道人看着气度不凡，但是做起事来还真是有点小家子气，的确惹人耻笑。好，很好，三星殿、落峡谷，今日我金星道人算是记住你们了，你们会知道与我金星道人过不去会是什么样的结果。金星道人脸色一阵扭曲，但最终还是取出20件半成祖兵丢向了三星殿掌教。而看着那20件半成祖兵，楚风也是心中一动，因为这20件半成祖兵的品质当真是不凡，可以说是半成祖兵之中的极品，甚至比楚风的岩浆帝君剑品质还要好上一些。难怪金星道人其他东西不留，偏偏留下了20件半成祖兵，那就不送了。三星殿掌教收好20件半成祖兵后说道：用不着你们送。金星道人轻哼一声，随后大袖一挥，便准备扬长而去。怎么走了？是不敢比了吗？然而就在此刻，楚风却是开口说话：怎么，你还要与我比？金星道人止住步伐，回头问道：我可从来没有说过我不和你比。楚风说道。然而听得楚风此话，那金星道人却笑了，只不过这抹笑容很是阴森，令人不寒而栗。现在若要比，可不是落峡谷与三星殿的事了，而是我与你的事，所以赌注也要换一换了。金星道人说道。怎么换？你说。楚风似乎早就料到金星道人会这么说，所以表现的倒也还算淡定，想与我切磋结界之术，要用性命做代价，除非对方死了，否则这场切磋便不可停止。金星道人说道。金星道人，你居然要赌命？听得此话，落峡谷谷主以及众人皆是神色大变。好，我接受。然而令人意外的是，对于金星道人此等过分的要求，楚风竟再次从容的应下。楚风见状，徐一急的大喊一声，随后冲着楚风不断摇头，他的意思很是明了，劝楚风不要冲动，不能因为一时冲动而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与此同时，落峡谷谷主以及苏景睿，甚至三星殿掌教的传音也都映入楚风耳中，而他们的意思也基本与徐一的意思一样，不想楚风用性命来做赌注。面对众人的劝解，楚风本想暗中解释，说出自己的想法，可就是在楚风犹豫的一瞬间，那金星道人的嘴角却是掀起一抹讽刺的弧度，说道：怎么，在众人挑唆之下又不敢了？果然还是一个怂货。看来这金星道人也猜到了落峡谷谷主等人正在劝楚风，所以他故意出言讥讽楚风，不要中了他的激将之法，本来就是一个简单的切磋，他居然上升到了生死对决的程度，明摆着就是欺负你。徐一说道。欺负他？小姑娘，你可要搞清楚状况，是他非要与我切磋的，而不是我逼着他与我切磋。金星道人说道。与此同时，落峡谷谷主
以及苏景睿等人同时都要开口，想要为楚风说话。诸位前辈，不要说了。然而众人还未开口，楚风却是忽然摆手，且说道：我知道各位前辈们怎么想的，我更知道这位金星道人是怎么想的。在他眼里，我楚风不过是一个小辈，莫说修为，就算是结界之术，也根本无法与他相提并论。我与他交手，必败无疑。我若答应他的要求，那就是自寻死路。话到此处，楚风将那凌厉的目光投向了金星道人，说道：但是佛争一炷香，人争一口气。我楚风是小辈，我楚风的修为是不如你，可是我却并不觉得我楚风这个人不如你金星道人，我更不觉得我楚风的结界之术不如你金星道人。我要与你切磋，起初只是想替落峡谷而战，可你一再羞辱，一再贬低，一再挑衅，我楚风就不能忍，因为我楚风并不觉得我比你差，相反，我觉得我比你强，至少我还在小辈的年纪就成为了仙袍界灵师，而你呢？请问金星道人，你是修炼了多少年才成为仙袍界灵师的？你又是修炼了多少年才获得今日的修为的？听楚风这样一说，金星道人也是脸色一变，因为楚风说的不无道理。他当初像楚风这个年纪，莫说结界之术，就连修为也远不如楚风。若论今日成就，他的确高出楚风，可若修炼天赋，他远不及楚风。所以我并不觉得我比你差，所以我不容许你对我一再侮辱。我楚风能有今日，我楚风付出了多少努力，唯有我自己清楚，这不是你可以否定的。所以我现在是为自己而战，就算以性命为赌注，我也要战。楚风说道。楚风此话一出，在场的许多人都是目光变化，看向楚风，不免有多出了一份敬佩。这个修武的世界，自大的人有很多很多，但大多数都是欺软怕硬的主，在比自己弱的人面前把自己当成神，能够做到绝对的目中无人。可是在比自己强的人面前，却又立刻换了一副嘴脸，恨不得给人家跪舔。但是楚风却不一样，面对金星道人这种明显比自己强大的存在，楚风竟丝毫没有服软的迹象，这份骨气当今少有。那楚风小友，既然你早就决定了，那我便不再多劝，我只送你一句话：全力以赴，战个痛快。落霞谷谷主说道。说完这番话之后，落霞谷谷主便掠向了高空，并且掠上高空后，还向远处移动了一大段距离。他是为楚风与金星道人腾出一个交战的空间。见状，苏景睿以及三星店长教等人也是纷纷掠向高空，来到了落霞谷谷主的身旁。紧随其后，楚风也掠向了高空，看着下方的金星道人说道：来吧，想取我的命，还要看你的本事。好，很好，既然你急着寻死，那我便成全了你。金星道人话音未落，便已然出手，仙级结界之力自其体内溢出，刚猛有力，霸道无比。绚丽的结界之力化作一把巨型大锤，如同一座山峰一般，从上而下向楚风砸了过去。狂风呼啸，虚空都在不断抖动，就仿佛那锤子连天空都能砸出一个大窟窿，不妙。而看到那结界巨锤之后，落峡谷谷主等人都是眉头一皱。金星道人虽然用的是结界之力，可是他的战力绝对达到了9品半祖的地步，而楚风的真实修为才只有4品半祖，就算使用2重雷霆之力，加上逆战3品的战力，才能勉强与寻常的9品半祖抗衡。但那乃是楚风运用武力以及天级血脉所获得的战力。现在比拼的乃是结界之术，不能使用半点武力的。而众所周知，结界之术虽然也能用来交战，可是结界之术的强大在于长时间的布置，正面对决讲究的是快与狠。界灵师根本没有时间布置强大的阵法，只能随机应变。而这种情况之下所释放出的战力，那可是远远不如修武者本身的战力的。然而就在众人为楚风捏了一把冷汗，甚至几位高手准备出手解救楚风之际，楚风却是轻哼一声，随后五指握拳，对着下方猛然一轰。刹那间，磅礴的仙级结界之力如仙气瀑布一般，顺着楚风的拳头轰落而下。眨眼之间，楚风那顺拳而轻洒的结界之力便落在了金星道人那结界巨锤之上，两者交织，顿时传来滔天巨响。与此同时，结界之力四下飞溅，震碎虚空。本是如水一般的结界之力，在与那巨锤碰撞之后，竟化作了狂暴之力，将那巨锤轰得粉碎。威势之强，震动苍穹。怎么会？见此一幕，莫说是落峡谷等人，就连金星道人也是神色大变。他能够用结界之术释放出了这堪比9品半祖的战力，那是因为他本身是一位6品五祖，所以哪怕动用的是单纯的结界之力，可他也能够释放出9品半祖的战力。而楚风自身的修为也只是一个区4品半祖而已，那样的修为怎么可能用结界之术释放出堪比9品半祖的威力，甚至还将他的攻势一击击碎。然而就在金星道人震惊之际，天际之上却是传来宛如倾盆大雨一般的声音。抬头一看，金星道人顿时目瞪口呆，漫天的结界之力密密麻麻，正从天际之上向他席卷而来，夹带着死亡的气息。然而就在那漫天的结界之力倾洒而下之际，只见金星道人大袖一挥，一层结界之力便化作一道椭圆形的屏障，将其彻底覆盖起来。如暴雨一般的结界之力似是万千利刃，可金星道人虽凝聚的结界屏障却是坚不可摧的堡垒，哪怕楚风的攻势涟漪四溅，威力极强，可却也攻不破那金星道人所凝聚的堡垒。然而就在下一刻，那坚不可摧的堡垒竟忽然消散。只不过当金星道人的身影再度浮现之际，他的手中却多出了一个西瓜大小的球体。忽然之间，金星道人将手中的球体丢出，那球体旋转之间竟散发出磅礴的吸力，楚风的结界之力被那球体迅速吸收，而随着吸收的结界之力越来越多，那球体竟散发出阵阵的威压，使得虚空如湖面一般，
产生波纹一般波动。当将楚风所散发的所有结界之力彻底吸收之后，那种波动已是强烈的，有些可怕。这是阵法。看着那奇异的光球，落霞谷谷主等人眼前一亮，终于明白为何金星道人先前只是用瓶颈阻挡了，原来是在暗中布置阵法。不错不错，居然能够挡下我的第一波攻击，你也算是不错。不过接下来你将再无翻身之的。忽然，金星道人将手中的球体丢出，而那球体一经丢出，便化作一道流光，夹带着强劲的力量向楚风压迫而去。而最重要的是，那球体的威力异常的强大，楚风不敢怠慢，不停的释放出结界之力去攻击那球体，想将其阻拦。可是那球体竟势不可挡，楚风散发的所有结界之力都被那球体吸入其中，眼看着那球体就已经靠近楚风，楚风竟然没有办法将其挡下，这下糟了。见此一幕，人们又是为楚风捏了一把冷汗。这场比拼的是结界之术，不能动用武力，而那球体如此之强，楚风若是动用武力，施展出身法类的禁忌武技，也许还能躲避，可是现在却又偏偏不能施展武技，那么楚风该如何躲闪？然而就在人们担心之际，楚风已然化作一道流光，避开了那球体的攻击。楚风，你竟然动用武技，这场切磋你输了，快自尽，别逼我亲自出手杀了你！金星道人大声喝道，且话语之中还夹带着得意之色。毕竟二人刚刚交手，他就将楚风逼得使用了武技，这已经凸显出了他的强横，他自然得意。傻狗，仔细看清楚了，我这动用究竟是阵法还是武技？楚风讽刺地说道。听得此话，人们都不由得仔细观察起来。可是仔细一看，谷主等人顿时大喜，而金星道人则是脸色阴沉。楚风此刻速度极快，全因为他脚下有着一重光芒体，那光芒体迅盛闪电，这才让楚风拥有如此惊人的速度。可是那并非武技，因为其中一点武力也不含，乃是纯粹的结界之力，所以那不是武技，而是结界阵法。楚风小友还真是厉害，竟然掌握着如此厉害的结界阵法，此等速度简直堪比禁忌武技啊！落霞谷谷主以及苏景睿等人都是喜出望外，哪怕是三星殿掌教也是拍手叫好。毕竟现在他也与金星道人翻脸，可是希望楚风赢的。可若说高兴，最高兴的莫过于徐依依了。明明站在虚空，却是又蹦又跳的，不仅蹦跳，还替楚风呐喊助威，甚至对金星道人大喊：“喂，金星道人，亏你还是仙袍界灵师，怎么连结界和武力都分不清？我看你是老眼昏花了吧？”虽然众人都为楚风高兴，但却有一个人除外，甚至脸色变得像金星道人一样难看，那便是寇康。寇康是什么人？那可是喜欢徐依依，是楚风为情敌的人。现在楚风大出风头也就算了，自己的心上人居然跟个花痴似的在那呐喊助威，甚至就连自己的小师妹宋碧玉也和徐依依的反应差不多，这当真是让寇康心塞得很。就算如此，你也是必败无疑。经此一事，金星道人更为震怒，他单手捏诀，那结界球体竟然猛然转动，再度向楚风追赶而去，并且这一次速度更快，威势更猛。该死！金色球体紧随而来，楚风也是眉头紧皱，不敢再有丝毫大意，而是运用脚下的结界阵法卖力的逃脱，因为他惊愕的发现那结界球体的速度太快了，他已经不能再有丝毫的停留，只能不停的逃走，否则会被追上。而只要被追上，楚风可就惨了，因为那球体威力极强，并且甚是诡异，有着天生克制结界之力的效果，这绝非寻常的阵法。楚风若不用武力施展禁忌武技，绝对挡不下来，搞不好会直接被那结界球体给砸死。哼，骂我傻狗，那你现在是什么？你是一个落荒而逃的走狗。见楚风不断逃脱，连头都不还回，金星道人则是出言讽刺：怎么办啊，师尊？楚风可有回旋的余地？见楚风落入了下风，徐依依担心不已，不由得看向了自己的师尊苏景睿。然而面对这种情况，苏景睿也是眉头紧皱，说道：金星道人虽只是重文级仙袍界灵师，可他毕竟钻研结界之术几千年，那结界球体看似简单，实则非常厉害。楚风此刻又只能躲避那阵法，根本没有时间布置反击的阵法，这样下去怕是不妙啊！听苏景睿这样一说，徐依依本就担忧的小脸更是变得异常紧张。事实上，此刻不仅徐依依紧张，落霞谷谷主、苏景睿，甚至就连与楚风没有什么交集的三星殿掌教，也是为楚风深深的捏着一把冷汗。像楚风这样的天纵之才，几乎很少有人希望他就这样陨落。逃吧，我看你能逃多久？今日你是必死无疑。金星道人越发得意，必死无疑，那可未必。楚风虽然逃得狼狈，可却依然没有认输的架势。你倒是嘴硬，你可知道我这阵法的来历？我这阵法可是自凯宏大师的一处遗迹所得，这乃是凯宏大师遗留下来的阵法。金星道人得意地说道：凯宏大师，这竟是凯宏大师传自阵法，难怪。而听得此话，落霞谷谷主等人则是再度神色大变。楚风不知道凯宏大师是谁，可他们却知道凯宏大师已经逝去几万年，可是他的传说如今依旧在百炼凡界流传。凯宏大师是一位龙文级仙袍界灵师，他是百炼凡界的一个神话，甚至凯宏大师被誉为是百炼凡界有史以来最强的一位界灵师。而金星道人这阵法竟是来自凯宏大师的真传，那也就难怪这阵法如此厉害了。我这阵法可以吸收一切结界之力，重文级界灵师根本就无法破开我这阵法，而我这阵法又拥有着极其强大的威力，你除非动用武力，否则你不可能挡得下我这阵法的攻势。楚风，你的结界之力再多，也终有耗尽的一刻，可我这阵法不轰击到你，就不会停止，更不会灭，所以你今日乃是必死无疑。金星道人这番话
说的信心十足，就仿佛他真的已经胜券在握了一般。那可未必。然而谁曾想，就在这时，楚风竟然身形一转，向金星道人飞掠而来。怎么，你是想自投罗网吗？还是说你想玉石俱焚？可真是不好意思，你想多了，你根本就伤不到我，但你却要注定被我所伤。眼见着楚风脚踏流光飞速而来，金星道人倒也不惧，只见其大袖一挥，层层结界之力便浮现而出，很快便交织成一座堡垒，将他护在了其中。与此同时，其单手不断变化，打出不同的手印，使得那结界堡垒越来越坚固。看着那道结界堡垒，落霞谷谷主等人简直已然心灰意冷。那结界堡垒比先前挡住楚风攻势的结界还要坚固，楚风除非能够布置出强横的阵法，否则根本就无法破开那堡垒。若是破不开堡垒，那楚风就会被那堡垒拦下，而那一直追着他的结界球体便会击中楚风，不能让楚风小有这么死，必须阻止他。想到此处，落霞谷谷主便开始悄悄移动身体，向楚风与金星道人的方向靠近。与此同时，掌心之内汹涌而强大的武力正在不断翻腾，他是要救楚风。事实上，不只是落霞谷谷主，就连苏景睿也在做同样的事，也在暗中做好准备在千钧一发之际解救楚风，至少要保住楚风一命。然而，就在所有人都觉得楚风必然要败之际，楚风的嘴角却是掀起一抹上翘的弧度。忽然，楚风嘴巴一张，一道核桃大小的光体便自其口中飞掠而出，径直地掠向了结界堡垒。一切来得太快，当人们反应过来之际，那道自楚风口中飞掠而出的光体已是落在了守护金星道人的结界堡垒之上。轰鸣滚滚，涟漪升腾，那道光芒体竟然在一瞬间便破开了金星道人的结界堡垒，那是结界阵法。这一刻，落霞谷谷主等人恍然大惊，因为他们已经看出来，自楚风口中而出的光体根本不是寻常的结界之力，而是一种强大的攻杀阵法，否则不可能如此轻易的就破开金星道人的结界阵法。该死，竟被摆了一道！金星道人也是神色大变，因为眼下楚风那道光体已然距离他极近，他已是避无可避，躲不能躲，他就只能像是靶子一样，等着楚风吐出的那道光体袭向他的身体。终于，那道光体落在了金星道人的胸口之上。可是令人意外的是，那道光体并没有发出意料之中的爆炸以及凶猛的涟漪，而是轻飘飘的落在了金星道人的身上。真是卑鄙！见状，落霞谷谷主等人都是气得咬牙切齿，因为金星道人的身前绽放出了一重结界铠甲，是那结界铠甲蕴含着特殊的力量，是那结界铠甲挡住了楚风吐出的那道光体。可是那结界铠甲并非是金星道人布置的阵法，更像是一种护身至宝，在关键时刻自动守护主人。这等行为简直就形同于作弊。可又因为就算那结界铠甲是至宝，可散发出的也是结界之力，所以又不能判定金星道人是作弊，这才让落霞谷谷主等人觉得金星道人太过卑鄙。楚风，你说了。金星道人的脸上笑得跟包子一样，满脸褶子，他实在太开心了，因为此刻的楚风距离他的结界球体已经不足1米，这个距离楚风根本就没有逃脱的机会了，是吗？然而对于金星道人此话，楚风却是笑容不改。楚风这一笑，所有人都是心中一紧，感觉莫名其妙，明明已经大祸临头，楚风怎么还笑得出来？然而就在众人不解之际，那一直紧追着楚风的结界球体，那传承自传说级人物凯宏大师的结界阵法，竟自楚风的身边擦身而过。那结界球体没有袭击楚风，反而化作一道流光，夹带着阵阵恐怖的威势，向金星道人飞掠而去，一击即中。顿时传来雷鸣一般的轰鸣，汹涌的涟漪更是将金星道人彻底吞没开来。怎么会这样？这一刻，莫说徐依依等小辈，就连落峡谷谷主等人也是目瞪口呆，满眼的吃惊。那明明是金星道人的阵法，怎么会去攻击金星道人？忽然之间，一股磅礴的武力化作凶残的劲风，横扫四面八方，将那汹涌而狂暴的结界之力吹散开来。与此同时，金星道人的身影也是再度浮现出。此刻的金星道人并未受伤，只是他的脸上却早已没有了先前的笑容。此时此刻，一张老脸之上布满了极度的不甘，眼中更是充满了不解之色。因为他能够挡下那结界球体的攻击，是因为他在千钧一发之际动用了武力，释放出了他那6品5祖的力量。但是这场比拼说好了不能动用武力，只施展结界之术，而他既然用了，那便说明他说了。金星道人动用武力，是你说了。落霞谷谷主笑眯眯地说道，而这话语之中还有着几分讽刺之意。他是真的很高兴，替楚风很高兴。虽然不知道为什么金星道人的结界阵法会攻击他自己，但是毕竟这结果是楚风胜了。金星兄，你这阵法虽然厉害，可你似乎驾驭不了啊。身为一名仙袍界灵师，居然被自己的阵法攻击，这件事若是传出去，不知道会此被多少人当作茶余饭后的笑话来讨论呢。三星殿掌教也是讽刺地说道，虽然金星道人是他请来的，可是金星道人的作风实在太过恶劣，二人既然已经翻脸，三星殿掌教便也不再客气，更是趁着这个机会对金星道人羞辱一番，以宣泄自己之前的种种不满。然而金星道人却并不理会落峡谷谷主以及三星殿掌教的嘲讽，而是直勾勾地盯着楚风问道，小鬼，你到底做了什么？为何我的阵法会来攻击我？很简单，我看穿了你的阵法，所以布置出了破解你阵法的阵法。我先前那阵法可不是要攻击你，只是想用它来吸引你的阵法，让你的阵法主动去攻击你。楚风说道。而楚风此话一出，众人顿时恍然大悟，他们终于知道为何金星道人的阵法
会主动去攻击他自己了。搞了半天是楚风搞的鬼，只是在明白事情真相的同时，人们却又感觉难以置信。毕竟金星道人的阵法那么厉害，乃是传承自凯红大师的阵法，楚风能够破解的方法也就算了，可是他又是如何将这破解的阵法布置出来的呢？楚风不是一直在逃吗？胡说，我根本就没有看到你布阵，难道你想说你是在肚子里面就将那阵法布置出来了？金星道人问道。没错，你答对了。楚风笑着点了点头。什么？竟然真的是在肚子里就将那阵法布置出来了？难怪楚风那阵法是从口中吐出来的，搞了半天那阵法是在肚子之中布置出来的。听得此话，人们更为震惊了，因为一些厉害的界灵师的确是可以不用手不用法诀，而是用意念操控结界之力，可以在无形之中便布置出结界阵法。可是能够做到这种事情的人毕竟是少数，就算有些人能做到，也只是布置一些简单的阵法，而楚风先前所布置的阵法可是破开了凯红大师的阵法，那绝对不是简单的阵法，所以这才让人们感到吃惊。你少胡扯，你怎么可能在肚子里就布置出破解我的阵法？金星道人反应激烈，他显然还不相信楚风能够做到这种地步。有些事你做不到，不代表我做不到。楚风又是一笑，而这抹笑容之中则是充满了讽刺之意。不可能，你一定有了某种作弊的手段，否则以你的结界之术，不可能胜过我。金星道人继续说道。而对于金星道人此等话语，楚风连回答都懒得回答，只是轻哼一声，其中的轻蔑与鄙视不言而喻。你哼什么？金星道人愤怒地问道。我只是感慨，原来金星道人是一个输不起的家伙。楚风说道。你敢说我输不起？金星道人更加愤怒了。难道不是吗？先前切磋赌命可是你自己的说的，现在你动用了武力，便是你输了，结果你又说我作弊，直接推卸责任，难道还不是输不起？楚风冷声问道。金星道人，输了就是输了，哪来那么多借口？这么多人看着呢，你可别让小辈们看不起啊。与此同时，落霞谷谷主等人也是纷纷说道。而面对众人那种目光，金星道人的脸色也是越发难看。事到如今，他也后悔了，后悔自信过头，定下了那种赌约。现在可倒好，到头来输的竟然是自己，这可真是自己种下的恶果，要自己尝了。可是别的也就罢了，这可是赌命啊！自己修炼了这么多年，经历了那么多大风大浪，难道要今日死在这里？想到这里，金星道人反倒镇定了下来，笑着说道：我金星就是输不起了，你们又能把我怎么样？难道你们能杀了我不成？要知道，我此次来这里，我的一些朋友可是知道的，若是我回不去，不仅你落霞谷，就连三星殿也要背负这个责任。我金星在百炼凡界闯荡了这么多年，别的不多，就是朋友多。若是我出现三长两短，你落霞谷与三星殿以后都别想有好日子过。这个金星道人可真是无耻。听得此话，徐一气的小脸通红，他其实早就猜到金星道人如果输了，可能不会履行诺言，甚至出尔反尔，但他却没有想到金星道人并会如此理直气壮，甚至还反过来威胁他们，这真是让徐一忍不了。金星道人，我们是不能杀了你，但是我们却可以让你困在此处，你今日过不给个交代，我们可不会放你走。落霞谷谷主冷声说道。你敢？金星道人大喝一声。有何不敢？你金星道人交友广，难道我落霞谷这么多人交下的朋友会不如你一个人不成？苏景睿也是冷声说道。与此同时，一股磅礴的威压更是倾洒而下，将这方天地都给搅乱开来。感受到那致命的威压，金星道人也是有些慌了。虽然他是一位仙袍界灵师，可是若论修为，的确不是落霞谷谷主等人的对手。于是他只得问道：你们想怎么样？给楚风小友道歉。苏景睿与落霞谷谷主一同说道。